酒配好菜，开灶吧。齁嗖的花生米也算硬菜啊？那必须算啊。在咱北方，花生米必须算硬菜。一是量大便宜，二是能测酒量。只要你能用筷子夹起来花生米，那说明你小酒还没喝到位。你别说，这个我家花生米还挺好吃。我好多年没吃过这种带皮的花生米了，这小味还挺拿人。那必须的呀，这是来自咱山东50多年的老品牌了，来自山东聊城我的老家。这个五香花生又香又脆，线上年销量100万箱。五香花生米都是精选的大颗粒花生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，没有任何的防腐剂，配料还真挺干净，只有花生食用盐，再就是香料了。24小时腌制入味，再小火炒制啊，这就是小时候童年的那个味道。喝酒撸串追剧，办公室必备零食，怎么吃都好吃。10包一个组合，主打一个好吃不贵，经济实惠，价格哇塞你一下子。